鹿野瑞园地区一名经常闯空门的无姓窃犯，因为不断的滋扰地方，关山警分局瑞园派出所八号下午呢，就持着地检署的拘票，前往无姓窃嫌的住处进行埋伏，趁着无嫌想要走出家门的时候呢，把他给拘提到案。经过讯问之后呢，依涉窃盗罪嫌移送台东地检署依法侦办。台东鹿野乡瑞园社区一名无姓窃犯多次大白天闯空门行窃，并将行窃来的赃款购置毒品进行吸食，嚣张的行径都被当地的民众制设的监视器画面给拍下。但由于无姓嫌犯并非现行犯，警方在受理完报案后依法通知吴南到案说明。在第二次通知未到案后，关山警分局的警方向地检署申请核发拘票获准，因此关山警分局的员警在无姓窃犯家的外头进行埋伏，并成功将吴南逮捕归案。该犯嫌为本分局辖内窃盗惯犯，上个月才因闯空门被派出所刑讯逮捕，并依窃盗罪嫌函送法办。在等待地检署提讯期间，又再度联系犯案，本分局将建请检察官申请预防性羁押，以维护民众生命财产安全。关山警分局指出，警方执法必须依照法律程序进行侦办，以维护程序正义，同时也呼吁民众在离家时务必检查门窗以及汽机车钥匙是否有安全取下，以确保居家以及自身的财产安全。记者陈继麟，鹿野乡报道。